请不要投票。真的，别投。别投。我先不会投票啊，关我屁事，不投。说真的，千万不要。投吧，你。联邦大选跟我有什么关系？经济差，就业率低 ，Who cares？ 我有的是钱。福利我哋有晒啦，什么投票啫？经济政策没人在乎。小孩子受什么教育，谁在乎？不要浪费你时间，不要投票。考虑将来。有什么好考虑的？唔好浪费你个宝贵嘅两分钟啦，上 Facebook 及你咪仲好。谁在乎医保啊？加拿大都没有人生病的。你不在乎，我也不会在乎。反正也没人在乎华人的意愿，别去投票，除非你真的在乎的话。在乎这个社会是不是幼有所依、老有所养？除非你在乎教育、福利，甚至系油价。Do you care about us？ 可移民政策关系到每个华人家庭。你的权益有没有一个安乐窝？咁呢啲又同你有冇关呢？您真的不在乎吗？在乎吧，那你就该投票。其实我也在乎。Please vote。如果你想看到改变的话，咁你就应该去投票啦。Come on， 你也是加拿大人。Oh Canada。您一定要投。投票，投票，投票。投票，投票。Vote。投票。投票，投票，投票。投票 ，vote。投票，投票。如果你真的在乎的话。